那这台呢，就是惠而浦的 Pure Pro 的12公升清净除湿机，它是一台除湿机，那它也是一台空净清新机。它这边是一个复合滤网，前面是 HEPA 可以过滤像是 PM2.5啊那些看不见微尘，就是透过 HEPA 来过滤嘛。那像是空气中的异味啊、化学有机物啊这些需要物理性的过滤的话，它后面有一层密度很高的活性炭过滤层。那再来就是要介绍我们房间部分，我家的床就是床垫包含床架都是 Loveu 的。我觉得床垫啊，我躺过很多家的。他们家的床垫是我自己睡起来就最舒服了。我很喜欢的是因为这个床架它是悬浮的，悬浮的是因为它支撑脚啊在很里面，所以基本上就是你走在旁边啊，你脚啊是不可能踢到里面的，你知道吗？所以你不会有那种脚趾踢到它的问题。嗨，我是表哥。今天呢是我们一个比较特别的开箱单元哦，就是之前呢，大家知道我已经搬了新家，那我也采购了很多新家的家电，大家对我新家电也比较好奇，那我就想说，除了之前我们单独的一个一个开箱我新家电的单元之外，我可以帮大家统整一下我目前最满意的新家电，跟我到底选用了哪些家电。这部分我们会拆成上下2集来做，一部分会讲说就是我的厨房跟我一些影音视听的一些家电，那另外一部分就是我一些生活家电。那今天就以生活家电为主，来跟大家看看我喜爱的家电，跟我觉得为什么这些家电真的我很喜欢，我觉得很好用点在哪里，推荐给大家。那我们就直接来开始进入我们的家电开箱环节。好，那我们就先从我的阳台开始看起。阳台部分啊，就是因为我们家阳台其实算是蛮小的。但是我还是待了惠而浦的，就是上下的2台，下面这边是洗衣机，它是惠而浦的 W Collection 17公斤的 Low and Go， 它上面是一样就同个系列的 W Collection 16公斤的烘衣机。这为什么我会选惠而浦它的这个上下2台洗衣机跟烘衣机？是因为我真的非常爱用他们家的瓦斯型烘衣机，它有分瓦斯型的跟天然气型的，看家里是用怎样的管线，也可以自己来安装。这2台其实啊，当初是我先看我朋友搬新家的时候，他们家用这个，他们推荐的原因是因为洗衣服很方便之外，烘衣服啊用瓦斯跟天然气烘出来衣服，甚至跟太阳晒过的一样。它的洗衣机呢，我先开大家看，这就是它内部空间部分，看起来其实它就是有一些增加洗衣服摩擦力啊，还有一些那种水流孔的部分。我一般使用习惯上就是衣服丢进去嘛，然后我们就直接盖起来就可以用。那上面这边是它的装洗衣剂的盒子，装洗衣精，然后还有就是柔软精跟漂白水的部分啊，就是你就按照这样装进去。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它品名就叫 Low and Go。Low and Go 就是它可以自己去你放洗衣精在里面，它自己去判断它要多少洗衣精，然后自己加。那是在这边下面这边，直接把它打开，然后这边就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可以加洗衣精的地方，这个盒子这边打开来就是你可以在这里直接加洗衣精。如果有开 Low and Go 功能的话，它就是可以直接从这边去截取它适量的洗衣精出来做使用，这个用起来超方便。然后它开机就轻轻点，那这边全部都是触控式的按钮，那它按键什么也都非常灵敏，就很好按这样子。它其实就是简单分上下2部分，上面就是你洗衣服的衣料会什么，像是一般啊、细致啊、大物件，像是什么床单啊、被子啊之类的，它有分花色、白色、花色，或是你洗毛巾。选好之后呢，我们再来选洗衣的方式，看是要标准除皱、强力洗涤、消毒杀菌、冷水还是快洗。这边选完之后，我们可以再看这边，它这边还可以再选你的洗衣的水温，跟你脱水转速、衣服的脏度，你觉得它有多脏？像假设我今天就出去玩那一天，我觉得超脏，我可以选择很重。它自己的洗衣时间就会变。那像下面像是潮洗净啊、纯脱水功能啊、蒸汽功能、加强洗清功能、Wash and Dry、Low and Go 这边都有。长按的话会有冷风清新功能，这基本上就是包含你所有洗衣服会用到的。蒸汽的话，甚至你可以拿来做一些，比如说袜子啊，或者是像我家狗狗毛巾，我觉得它需要消毒，我就可以用蒸汽去洗。因为它是有加蒸汽功能洗衣机，所以它整体洗出来就是会热的，然后会很干净，你不会就感受到洗衣精残留的感觉，不会摸起来黏黏的，洗起来就是很清爽。那当我洗完之后，我就是直接打开，然后打开上面，现在里面已经有烘好衣服，我还没有收，它就是打开之后直接丢上去，我就可以开始来烘衣服了。它这边是已经烘好衣服，我随便拿出来一件给大家看，这今天早上来烘好的，就是跟太阳晒过一样，超级干，类似很蓬松那种，完全不会有潮湿的感觉，随便拿一件都是这样。像我是住南港嘛，像台北啊、南港这个地方就是湿气很重，一天到晚都在下雨，比起晒衣服啊，你真的需要台烘衣机。那当然也是会有衣服不能烘的时候，所以才需要一个晾衣杆。你看我晾衣杆超小的，小到不行，就是因为我真的是顶多我洗可能1个礼拜、2个礼拜衣服只有2、3件需要挂，
或是很特殊材质的东西我才需要挂，就是小小一根这样子就够了。那它的烘衣机啊，好用就是说它的操作跟洗衣机其实是一模一样的，我就是开机，然后选我要衣服的衣料一样，就是有这些。然后烘衣的方式，它有一种厚重啊、防皱、消毒杀菌这些都有。那一样，这边选完之后，我再选右边这边，我的温度要多少，我衣服干燥度需要差多少，然后我要不要防皱保护，然后跟增加时间、减少时间，然后蒸汽清新啊，然后响铃、除静电、节能等等，节能我有时候都会关掉，对，这样子时间就再快一点。它的好处就像我刚刚讲的，我烘出来衣服就是跟太阳晒过一样，而且就是香香的，然后就是会有一种让你很满意的感觉。如果你是很喜欢太阳晒过衣服的人，那你一定会超爱这台烘衣机。那当然，我先把它往后推一点，因为我要做一件事。烘衣服啊，一定会有就是除毛屑的地方嘛，它除毛屑地方在这边，这边有一片拉起来，你就会看到这个有没有？这个就是你再用几次，你就要去把这个东西弄下来。你看很疗愈哦，它其实就是已经变成一片，你可以这样一片把它撕下来。你之前如果衣服洗完，然后你直接就拿去晾的话，其实上面就还是很多这种。有没有？这是我家狗毛，像袜子什么特别多。你洗衣服其实不太可能洗掉，因为它就是会跟着水一起粘在你衣服上面。所以你有烘衣机，你就是可以除掉这么多原本会在你生活中的一些细菌和毛发。然后像是我们有时候临时出门，有时候要穿衬衫嘛，然后像我老婆她会穿洋装，那这两个东西就是你放在衣柜里面啊，放一段时间它就会皱皱的，或者你洗完它就是皱皱的，穿出去就是很丑。那这时候我就可以直接丢进去，然后开这个蒸汽清新功能，它就会在烘衣的时候前面先加入一些蒸汽，这样子其实就是可以让除皱。那我们之前有单独开箱过这两台产品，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开箱影片，真的是烘出来超满意，完全不会皱，所以我家也没有烫衣板。那假设我洗完衣服，我会有一段时间没有办法来收，我就可以开这个冷风清新功能，我叫长亮3秒。有没有？它就开启冷风清新功能。开启这个功能之后呢，它每隔一段时间它就会转一下，但它不会在里面闷着，它因为热，它已经臭掉了，它也不会有味道。开冷风清新功能，然后再回来之后再拿出来，然后丢到上面烘，我觉得这样上下这样最好用。那再来这边还有另外一台，这个是我的洗地机。那之前我们也开箱过这台，我为什么会喜欢它？是因为它有与众不同的地方，就是它是一台没有吸力的洗衣机，它不存在于它有吸尘马达这件事情。它其实是这样。它这边一样嘛，跟大家一样会有个净水箱，那它有污水箱，污水箱其实在这边，这是它的污水箱，所以它背面是完全没有东西的。它前面这边打开，这边就是它的集尘的地方，所以你会发现哦，它集热的地方跟它集污水的地方是分开的，所以它是做到干湿分离哦。那它为什么可以干湿分离？是因为它没有吸力嘛，它全部都是靠它前面这个滚刷，靠这边去转。这个东西啊，大家会觉得说，看起来好像。就一般滚刷其实没有，它摸起来是软软湿湿的感觉。它的设计理念有点像是这个东西就是动物的舌头一样，去舔地板，把地板上的脏东西舔起来之后带到这边，那污水呢会被一边舔一边刮，然后吸到这边去。那之前我们也开箱过就是这个产品，然后我们那时候有测试过泡面。我必须老实讲啊，这台的洗地机是唯一一台可以把泡面的汤跟泡面本体分开，所以它在里面装泡面啊是干的泡面，就是脱过水的泡面，很神奇哦这台。那为什么我会选这台？原因是因为我们家地板是耐磨木地板，这种地板其实很怕水，所以我做人一般的洗地机拖地啊，其实我会有一点点怕水太多的问题。那这台就完全不会。那它唯一我觉得它的缺点就是啊，它的底座是没有充电功能的，所以你要充电，你就是必须自己插电。对。除了这个之外，我都觉得它非常好用，我很满意这台。好，那再来看我们家电风扇，因为我们家其实整个配置上啊都是比较白的，跟比较奶油色的，所以那时候找一台漂亮又简约电风扇能搭配我们家其实不好找。那后来就是看到这台，就是口一之蜜的电风扇，这台也是我非常满意，应该是我目前看过最漂亮的电风扇。那它让我最喜欢的特点就是第一个是它的遥控器，然后遥控器是可以吸在这边的。我是一个很不会收遥控器的人，常常就是遥控器不见，你知道吗？所以它可以这样吸着，或是你这样吸也可以，就是很方便。然后你随时遥控器拿出来，按着它就开，上下转啊，左右转、定时什么都很方便。然后它的风力就是有8段这样，都可以随便调。然后睡眠模式、开关机这样。它另外一点就是，当然你从下面这边也是可以去调整它的那个控制嘛。如果你就是懒人走过来的，你就直接用脚去按什么也都可以。那另外一点是它是充电的，所以它其实这个拔下来，这是可以直接用的。它没有插电也是可以开的，所以如果你遇到像是停电啊之类的，这电风扇还是可以救你一段时间，不会让你在家热死。而且它的充电啊是磁吸的，所以
它就是这样，就是吸上去了，就是下来了。我已经在家里不止一次哦，就是不小心踢到电线，然后这个就这个掉了而已。以前在家里踢到电风扇电线，电风扇就是会直接倒下来，然后有时候上面就会裂掉了。那这台就是不会，它就是这个掉下来了这样没事，装回去就好了。它还有另外一点就是，它这边是可以拆的嘛。我家喜欢长一点电风扇，因为我是放在地上吹。那你当然可以把这段拔掉，直接把这段接在下面，它就变成一个小座扇。那你要放在就是桌上啊，或是像你放厕所，也不想让它太高，你就可以这样用。那它除了底部之外呢，对，它另外后面也有，这边也有可以控制的。所以你站着，你如果用脚按下面可以，站着按上面也可以，而且它真的很安静。我就算风开最大，它声音就这样。一个我们家希望很白，然后又尽量安静的环境，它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好，那这边的话就是我老婆更衣室。一般讲更衣室除了怕除湿之外，另外就是怕尘螨落尘的问题。因为很多人更衣室其实它板面上都有很多灰尘。那所以我们后来就聊这台，那这台呢就是惠而浦的 Pure Pro 的12公升清净除湿机，它是一台除湿机，那它也是一台空净清新机，就刚好一次可以满足更衣室这个需求。它非常的薄，我手掌放这边就这样而已，它厚度就这样子。然后它水箱设计也是在侧面，所以我这边有可以看水，就是你集水集到多少嘛，然后你水箱就直接拉出来，它就这样，水箱很大，还有个提把可以直接提着去倒。然后水可以从这边倒出来，当然这片也可以直接拿下来，这样子方便你去倒水。左右两边这边都有提把，可以让你就直接这样提着拿起来。如果你需要提着移动的话，那如果你没有要像走阶梯直接那种提得很远的话，它其实下面有轮胎，它是可以这样左右推动的，移动起来也很方便。那转过来看它后面地方，这边有一个滤网，外面已经有一个出街的，就是可以去过滤一些毛发那种大颗粒的物质，过滤在这边。那里面的话，它这边是一个复合滤网，前面是 HEPA 可以过滤像是 PM2.5那些看不见微尘，就是通过 HEPA 来过滤嘛。那像是空气中的异味化学有机物这些需要物理性的过滤的话，它后面有一层密度很高的活性炭过滤层。那详细它的一些过滤的一些介绍也可以去看我们的开箱影片。它的按键全部都在上面，电源、时间、湿度、除湿模式、空气净化、负离子、提示灯、风速跟风向。那我现在插电，那我就是按电源。这个开机，它这边就会有显示萤幕，显示目前的湿度是多少。像我现在这边湿度，它就慢慢增加，因为它在侦测嘛。然后这边也看到一个灯，一个6，有没有？这是它的，就是惠而浦的一个第6感的感应装置，它是所谓第6感侦测。以这台产品来讲的话，它就是侦测空气中的湿度和脏不脏，来去决定它的除湿能力跟它的风量。那这边我可以调，这边的话是调风向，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风向的灯在这里，这样子关掉。然后1段、2段、3段，这样可以调整。除湿模式的部分的话呢，它就是有刚刚那个第6感自动侦测，然后纯除湿的模式，然后晾衣服模式跟睡眠模式。那它这边就是还有负离子功能，那详细负离子介绍也可以去看我们详细的开箱影片，我们都在里面有提到。那再来就是要介绍我们房间部分。那房间部分我一定要介绍我们家的床。我家床真的是我觉得超赞，我家的床就是床垫包含床架都是 Loveu 的，床垫是慵懒热棉床垫，它不会太软也不会太硬，其实软的会让你陷进去那种床垫很不舒服。它其实分上下层，它是合在一起的床垫，只是它内部分上下层，它下层是支撑力比较好的，上面是比较软的，所以你整个躺起来就是它支撑力很好，但是它上层又可以服帖你的身体。我觉得床垫我躺过很多家的，他们家的床垫是我自己睡起来觉得最舒服。我很喜欢的是因为这个床架它是悬浮的，悬浮是因为它支撑脚在盆里面，才在这边这个深度，所以基本上就是你走在旁边你脚是不可能踢到里面的，你知道吗？所以你不会有那种脚趾踢到它的问题。支撑脚其实在里面有右边3只，左边3只，正中间还有1只，所以总共是7只脚，所以它的支撑很稳固。那床头板的部分呢？床头板它是会有一个弧形的，一个稍微的弧形，让你就是可以坐在上面的时候，坐在这边的时候是可以很自然就是倚靠它的一个床头板。那像我自己是喜欢有床头板，所以我就装的这个，我觉得靠起来舒服。那可装可不装，我自己是建议装，我觉得这个很美，又其实它也不占空间的，因为其实它这个弧形的背后你看它是连接着它下面的床的床靠着墙壁的那个角胶，它算是个弧形的床板，但是它不会只占的空间。所以就像我房间其实它的宽度没有很宽，但是我装个 king size 的床，加上它的床架还是超 OK 的。你喜欢木头的床架，你想要它稳，你想要它好用好看，你想要你的床好睡，
RP5这张超推，重点是不会踢到脚。那还有一点，它换床单很简单，它这边你看啊，它这边有个小挡板，所以其实在换的时候，你可以把这挡板拿起来，拿起来之后呢，你要套前面床单的时候，你就把它整张床这样子 ，OK， 你就可以去前面套了，你就可以这边套。所以它换床单其实很方便哦。我觉得如果你有机会可以去试躺的话，也很棒。大概今天大概就是这样子开箱一下我们家的一些生活上家电，但是很多地方小细节大家会觉得可能讲的没有很清楚，但是因为这些东西其实啊，我们都有单独开箱过，那也希望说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详细的开箱影片。如果你对这产品有兴趣的话，那基本上会选在我们自己家用的产品，我是真的都非常推荐。那下次我们还会有一集，就是来开箱我自己最爱的厨房用的影音家电，大家一定会超爱我家厨房，因为毕竟我每天都要煮饭，跟我每天一定会玩游戏跟看电视嘛，所以这些东西就是我最注重的生活用品。那就期待下一集，今天开箱到这边，那记得订阅表哥频道，开启小铃铛，旁边按赞，支持表哥做更多更好影片。大家有任何意见，也希望大家帮我留言，你要大家意见，我也可以做一些改善。OK， 好，那就这样，大家下次再见，拜。